弟兄姐妹平安，我们感谢主耶稣，让我们能够一起的来赞美敬拜神。我们现在做一个祷告，哈利路亚。主耶稣，我们感谢你，我们再一次的能够一起的来赞美你。主耶稣，我们将我们最好的献上给你。主耶稣，我们祷告祈求，在我们所唱的诗歌能够达到主你的宝座前。主耶稣，你的圣灵来掌管一切。主，我们这样的祷告奉你耶稣基督的名字求， Amen。起初的末后的昔在今在永在的主，全心敬拜你大声欢呼，羔羊被高举，公义的日头日光照耀，万国震撼你的荣美，圣洁公义主明亮晨星，昔在今在永在的君王。是起初的末后的昔在今在永在的主，全心敬拜你大神万物，羔羊被高举，公义的日头日光照耀，万国震撼你的荣美，圣洁公义主明亮晨星，昔在今在永在的君王。宣告哈利路亚，昔在今在永在的君王。哦，是的，耶稣，我们要高举你的名字，因为主耶稣你是配得高举的神，哈利路亚。哦，是的，主，我们要高举你的名，哈利路亚。哦，是的，爸爸爸爸苏里亚的。哦，耶稣耶稣你是配得，哦，耶稣你是配得。哦，是的，主，你是配得一切赞美的，哈利路亚。哦，是的，耶稣，我们要
要高举你的名，哈利路亚。哦，是的，耶稣，我们谢谢你，哈利路亚。哦，谢谢你在我们生命所做的一切，哈利路亚。哦，是的，耶稣，我们要献上赞美的心。哦，是的，耶稣，哦，阿爸爸爸爸，苏利亚的拉巴山巴。哦，耶稣，我要赞美你。是配的，哈利路亚，哦，耶稣，哦，是主，哈利路亚。Amen， 哈利路亚。你是配，为你是配，配的全。智慧能力，你是配，为你是配，配得尊贵荣耀和赞美，哈利路亚。你是配，为你是配，配得权柄丰富，配得智慧。智慧能力，你是配，为你是配，配得尊贵荣耀和赞美，你是配，为你是配，配得权柄丰富，配得智慧能力。是配，为你是配，配得尊贵荣耀和赞美，因为你真悲伤，用自己的血做个主歌。是在地上执掌完全，你是配，为你是配，配得权柄丰富，配得智慧能力，你是配，为你是配，配得尊。智慧能力，你是配，为你是配，配得尊贵荣耀和赞美，配得尊贵荣耀和赞美。
感谢主，我们又来到主日，谢谢大家能够打开这个线上来看这个今天的主日的信息，让我们来今天是守圣餐，我们来读哥林多前书11章23节到32节，这边说到，我当日传给你们的原是从主领受的，就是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拿起饼来祝谢了就掰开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饭后也照样拿起杯来说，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你们每逢吃这饼喝这杯，是表明主的死只等到他来。所以无论任何人不按你吃主的饼喝主的杯，就是干犯主的身主的血了。人应当自己审查，然后吃着饼喝着杯，因为人吃喝若不分辨主的身体，就是吃喝自己的罪了。所以在这里中间我们有好些软弱的，你们患病的死的也不少，我们若是先分辨自己，就不至于受审。我们受审的时候乃是被主整治，免得我们和世人一同定罪。圣经强调让我们自己要审查我们自己，还没有吃着领受这个饼跟杯之前，感谢主让我们有这个一段时间来审查我们自己。好，让我们所准备的饼跟杯我们拿起来，好，所有病痛的就是我们属灵软弱的，好，我们来到主的面前，我们来做祷告，感谢主，感谢主的工作，感谢主你十字架完成的工作，你祝福我们每一个人，你预备的工作让主你成就在每一个你所拣选的人身上，愿主能够赐福于我们，谢谢赞美主，奉主的名祷告，阿们阿们。好，我们来大家来吃这个饼，好，我们来喝这个杯，我们感谢主，我们感谢主，我们拍手来感谢主，好，感谢主，感谢主。好，接下来就是我们要需要收这个奉献，我们来读这个经文，生命记15章10节，你总要给他，给他的时候心里不可愁烦，因耶和华你们的神必在这一切所行的并你手里所办的事上祝福于你。我们就是在线上的朋友，我们都是在这个选择我们的不同的方式 来奉献，我们可以用 PayNow 也可以用信用卡来转账。所以在这里你看到这个时候荧幕上有两个 OK 二维码的，你可扫描的时候记得就说普通任线跟十一奉献，你只是单单放个 GF 就可以了。另外一个就是宣教的星星任线，就是你要放 MF， 甚至你要放下你的登记的最后个三个号码还有最后个英文字母啊就可以了。好，我们来做个祷告，来祝福这个奉献。主耶稣，再次谢谢赞美你，谢谢你的工作也带出我们的心，要甘心乐意的奉献的工作，让主来祝福，来扩展主你的国度，愿主能够成就，也带出我们这个甘心乐意的心。祝福祷告，奉主的名 ，Amen， Amen。感谢主，好，也来鼓励大家哈，那些不会用二维码的 OK 也不要紧，我们你可以收着那些你的款项 OK 放在信封里面，等你有一个
时间说你可以方便的话去教会的话，你就可以放在那个奉献箱里面了。好，阿们，感谢主，感谢大家。还有就是在这里我要做一个简报 ，OK， 这是个宣教的简报，好，让我们大家一起来看这个简报。好，感谢主。我们知道我们这个简报就是我们从新西兰的跟日本的工作，也感谢主，我们拍手来赞美他，就是在新西兰跟日本中宣教的工作都是展开他的国度，也谢谢大家能够在金钱这个款项金钱上还有这个祷告中纪念他们，感谢主， Amen。 感谢主，我们听了一系列的信息，耶利米牧师所我们分享的这个家，现在我们在接下来的就是要带出成为一家人。这个信息耶利米牧师所分享的就是找到神与我们同在的地方，神行神迹的地方，所以让我们能够知道，不单是他所分享的是跨越几代的，甚至我们要能够留下给下一代的这个榜样。我们也不但是在这个家，我们要成为这个一份子 ，OK， 让我们确定我们成为这个一份子的一个生命。神是充满这个恩典，充满这个就是说他不但是说只是道说出来而已，甚至他能够借着他的经文，甚至他显现了给我们知道如何的做个榜样。约翰书一章十四节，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我们也见过他的荣光，真是父独生子的荣光，耶稣就是真理跟以恩典的显现给我们看到。让我们来想想，在这个井边的撒玛利亚妇女，耶稣指出她的罪并赦免她的罪，主耶稣基督特意的来到这个撒玛利亚，因他知道那边有个身败名裂的名声不好的妇女，是全撒玛利亚人瞧不起的生活，她活在这个黑暗当中，
当他不跟他没有办法跟人家交往的一个妇女，主耶稣在这里就帮助他指出他内心的罪来，给他神的这个恩典。这个妇女跟耶稣说话之后，她完全的改变过来。所以你看到，当这个就是神给我们这个生命，我们是给我们这个怎么他邀请我们，让我们能够接触他的时候，能够在这个里有一个突破的那个这个生命， okay? 给我们这个亮光。不但是在这里，约翰书这边一章十六节，从他的丰富的恩典里面，我们都领受了，而且是恩上加恩。律法本是借着摩西传的，恩典是真理，都是由耶稣基督来的。什么是恩典呢？恩典包括的是什么东西呢？例子好像是太阳一样，太阳底下全部都需要，每一个活着的都需要这个太阳。所以帮助我们不单是这样子，科学这个太阳能也要需要太阳。神的恩典，我们已经神拣选我们，我们在神的恩典里面，神是帮助我们来带领着我们。甚至这个恩典他不期待回报的，他已经这个是他的本身的本性。好像我做个例子，说好像是一个怎么讲，职业病，有听过职业病吗？所以一个人好像说你是做裁缝的 ，OK， 裁缝师傅，你买衣服的时候，你就会自然而然的，你就会买这衣服，你就会看一下这个线好不好啊，看一下 ，OK， 什么东西做不好啊，车线啊怎么样的，都是一个本性。所以耶稣基督本身，他就是带出这个良善、亲切的 ，OK， 这个慈爱，就恩待着不期待回报的。他是这个不可以赚取的， okay? 也不是无功不受禄的那种情况。如果领受了并保持这个，如何的保持这个恩典通畅无阻呢？真正的恩典来自神，且是神圣的。我们首先要从神领受的这个恩典享受了，以心中充满了这个感恩的心。当我们持守的时候，每日与神交通的时候，这个恩典是持续的，让我们能够很流通的，就是成为我们的生命的一个动力。我们有个突破的时候，在生命当中，你就很想，越想去跟神之间的联系，很喜悦的，因为这个神的每一天都会把每一个不同人的恩典给每不进入这个不同的恩典中会领受的时候，他们就很喜悦，就是要每一天在这个时间，就是要做这个读圣经啊、祷告啊、唱诗歌啊，来赞美神的，因为他们领受了。哥林多后书一章三节这边也说到，说愿颂赞归以我们的主耶稣父神，就是发慈悲的父，赐各样安慰的神。什么不是恩典呢？我们很多不好的事情很容易讲，就是论断啊，就是利己的东西啊， OK， 就是有好处的，就是我们自己的有好处的，就是不要给别人的。我们如何的人恩待我们，喜欢人家恩待我们，可是我们觉得很难施恩于人，而我们都是说欠人家人情啊，就还人情而已。但是不是真正的是说好像主耶稣这样的恩典，蛮有恩典的，就是施恩给予人的，而不求回报的。我们今天呢看到，甚至我们有时候借这个恩典，神给我们的恩典的时候，我们就会去犯罪或者做一些不好的事情，所以神教导我们
应当如何的谨守。你看到这个犹太书四节那边，因为有些人是偷进来的，就是自古被定受审的、受刑罚的，是不虔诚的，将我们的神的恩变成放纵私欲的机会。所以求主 帮助我们如何的谨守我们自己的生命，如何的在圣经的教导中让我们警惕的自己来帮助别人。因为圣经只是个标准，让我们领受了的时候，我们遵行的时候，神在这生命这个路上就是恩上加恩的给我们。以弗所书四章三十二节，并要以慈恩慈相待，存怜悯的心，彼此的饶恕，正如神基督你饶恕了你一样。求耶稣帮助我们如何的在这个他的恩典中如何的饶恕别人。慈恩慈这个字就是神的一个本性，是神如何的体贴，如何的怜悯我们，如何的在这个顾念着我们，在这个一切的带着这个很亲切的一个神性 OK 来做一个榜样给我们，不求其他的事情，甚至他这个恩慈里面不求好，不是为了好处，不是为了利益，就是选择去做一些没有回报的。他做了这个十字架，在死在十字架上，他不求回报，让我们能够感恩知恩，让我们能够 也知道我们的罪性，能够回到他面前。甚至这个恩慈不只是这行为上 举动上，就是这个 品性、okay? 这个神的那个本能，他不单是只是说说而已，他甚至来到世上，他能够做一个榜样给我们 OK 带出这个生命。所以在生活中我们是否受过别人的恩惠呢？或者我们只是收着那个神这人对我们的恩惠，但是我们没有施恩于别人呢？有没有人家对你说过说，哎呀你真好啊，你做就是一直就说在生活当中他一直不求其他的东西，一直是说一直帮助你帮助你这样子，一直你看到你一直帮助人帮助人的那种情况呢，不求回报的人呢？当别人顾念了我们的需要，看到有些别人顾念了我们体贴我们 OK 也能够看到我们软弱上怜悯着我们的时候，就是这个是一个榜样。但是反过来的话，在生活中哪一些行为是没有就是说有恩待别人的举动呢 ？OK， 有时候就是说，怎么讲这个落井下石哦，那个嘲笑人家 ，OK， 在有些讲人家的背后讲一些不饶恕的话 ，OK， 这些都是一个反过来的一个不对用这个慈恩慈爱来对待人的情况 ，OK， 所以我们需要明白，鼓励第三点，说出鼓励的话语。来肯定人，在帖撒罗尼迦前书五章十一节，所以你们应该彼此的劝勉，互相的建立，正如你们素常所行的。甚至在罗马书十四章十九节，所以我们务要追求和睦的事，以彼此建立德行的事。圣经教导我们在这里，就是不单是举止上 ，OK， 让我们也在这个跟人之间要个和睦的事情，就是彼此来接纳。其实，在这个中间，当你在一直在做的时候，其实在帮助你，也是帮助你自己如何理解 ，OK， 如何带出这个生命，说如何的在建立自己 ，OK， 不单是建立自己，也可以建立别人。所以求主帮助我们。什么是鼓励呢？鼓励这边英文字母，这边英文字母是说到是希腊语，就是希腊语这边的希腊语，就是说带着安慰，
叫做鼓励 ，OK， 叫肯定，甚至这边有说到说要得安慰 ，OK， 得安慰，这个是希腊语的一个意思 ，OK， 在这里，甚至不单是安慰的工作，他是说一个鼓励者 ，OK， 成为一个鼓励者。约翰书这边十四章十六节这边说，我要求父，父就另外赐下给你们一个保卫师，叫你们永远与你们同在。OK， 就是他保卫师，他与我们永远同在。神赐个应许，这好大一个祝福。他不单是说什么，不是暂时或者五十年后或怎么样的，他是说永远与我们同在。保卫师是引领我们，引导真理。所以帮助我们，当我们读经的时候有感动的时候，让我们挑动我们的心，能够带动我们这个生命，而不是每一天好像说不知道做什么好啊，无所事事啊这样子哈。可求主帮助我们，恩典是说帮助我们 ，OK， 这个是这个永恒的一个是个动力来的，帮助我们一个协助我们是很好一个祝福一个礼物 ，OK。恩典中绝不是给我们自暴自弃的 ，OK 啊，没有人帮我啊，什么？其实恩典，我们是在恩典中，他拣选你，你已经在恩典中，但是我们没有察觉到，或者没有去领受，如何的知道明白去领受，而我们就会自暴自弃啊，不懂是什么。当你愿意走的时候，神的恩典就在扶助我们走这条路，让我们去。他说要行在光明中 ，OK， 不要再一直在黑暗中哈。当光明中才明白神的饶恕赦免是帮助我们的这个罪来回复我们的生命，他的工作是很伟大的。鼓励的话语的是得着一个力量，当然我们知道鼓励的话语，但就是当我们这个会改进我们的这个观念 ，OK， 改进观念，能当他看到神的工作在这个话语里面，让我们有一个突破，然后在我们生命中遇到事情有个突破，哦，神的话语很真实的在我们生命当中，他因为神的话语说到什么，就说他的话语所说出的每一句话不会突然返回的，当我们领受的时候，最后使我们能够成长的工作，他们是。就是借着这个爱改善我们的爱，改善我们的，就是我们的爱是有一些偏离了 ，OK， 所以带出一个正确的爱，帮助我们如何的去爱人，甚至我们的信心哈，我们的信心有时候叫我们做一点事情啊，不要了，不要了。其实我们当我们不会的时候，我们去做的时候，神就是在鼓励我们去学习多一样新的东西，让我们能够在每一个事件上。能够有突破就是不单单守在这个好像你找工作的时候我只会做这个工作其他工作我不做所以我们的就会不会转变 OK 不会转变没有人鼓励我没有神的话语鼓励我我就不要转变我就要这样我要做这个工作就是这样没有工作我也不要去找我要做这种工作不可以的不行的我们生活很精彩的当你踏入了这个恩典里面你看到多方面的时候你看到神的那个如何的广的时候你就很喜悦的心要知道要学习很多东西因为神会赐聪明智慧也鼓励着我们因为这个帮助我们发展一个健康的关系这个鼓励的话也是带动我们的心建立一个健康的关系比如是说你生病的时候你说啊每天这个病来折磨我你用神的话语来撤退这些东西因为这些东西不是属于神的神的话语是鼓励我们的生命虽然我们都看到就是在我们的这个网上就是看到那个没有手没有脚的那个牧师都是在那个生活当中都是很鼓励我们的所以不单是他还有很多的故事很鼓励我们的所以求主 来帮助我们让神的话语能够这些话语能够激发我们 OK 来帮助我们挑战我们能够让我们如何的在这个我们所
捆绑，就说不说捆绑，就说我们可能有遇到些事情是吗？我们还是可以鼓励人的，因为这个是神的话语的动力，让我们能够领受，也能够成为神的一个导管，去祝福人 ，OK， 鼓励人，来帮助人。这个就是我们每一天的所需要的一个生命的灵粮，甚至我们在圣经里面看到这个这个希伯来书这边说到，我们有许多见证人如云彩围绕着我们，鼓励着我们。这个见证人 ，OK， 这个见证人围绕着我们。这个见证人不是在世上的见证人 ，OK， 这个世上的就是你看这个奥运会还是怎么样哦，在台上的就是台上的台就是跑这个跑说跑。跑赛跑的 ，OK， 赛跑的 ，OK， 就是他们赛跑啊，好啊，鼓励鼓励。其实那些人有很多都没有真正的跑过 ，OK， 有跑多快还是怎么样的，从来没有跑过的，只是在那边拍手啊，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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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这样子。但是圣经里面讲到，都是见证人，他们曾经走过这条路，他曾经就是每一个事上他已经经历过了。他我们围绕着我们的都是见证人，是帮助我们，在鼓励我们。哎，快，好啊，好啊，你在跑的鼓励，就是从神的话也是鼓励我们在跑的时候很喘的时候啊，这一直鼓励我们，因为他们已经跑过了，他们已经完成了，所以他在这里说到，这个和许多见证人的如云彩 ，OK， 围绕着我们。所以这个跟世界的不一样，所以他们100%的已经跑过了，所以这个见证呢是给我们一个鼓励的生命。所以神的话语是帮助我们，不是拆毁我们的。OK， 求主帮助我们。雅各书这边3:10这边也说到哈，颂赞和诅咒从一个口出来的。OK， 我们的弟兄们，这是不应该的和不应当的，所以。当我们应当说祝福的话语，所以求主帮助我们的生命，帮助我们在祷告中，在需要神的恩典 ，OK， 在我们生命当中来帮助我们来领受这个丰富这个神的恩惠，让我们能够不被这个世界来捆绑着我们，让我们从他话语中能够得自由。祷告甚至培养我们自己，肯定我们的生活方式。因为是什么呢？你渐渐中你就会发出从内心中发出来了，你所做的事情很自然的，你口说的出说的话，你很自然的就带出这个生命了。所以这些都是不单是只是在口头上所讲，你在学习耶稣在这个榜样，在行动上你刻意 OK 就帮助人，刻意去说出一些鼓励的话去帮助人。所以这是这神在引导我们 ，OK， 圣灵在引导我们，就是说在生活中在帮助我们调整我们 ，OK， 走正路。而每一时刻，要让我们能够记得神的这个恩典，让我们不单是在这个家，也能够成为这个一份子，让我们在不同的岗位上，就是侍奉上，让我们能够彼此的鼓励，彼此的。能够在神的话语能够建立我们每彼此的建立，求主帮助我们，我们感谢主，我们拍手来感谢主好吗？感谢主。好，在这里我相信在家里的有些人还没有信主的，现在我邀请你 OK， 在接受主耶稣为你个人救主，让我们来做这个祷告，跟着我 你讲一句我讲一句 OK， 跟着来祷告，来接受主耶稣为你个人的救主。感谢主，我承认我是一个罪人，现在我愿意诚心悔改，打开我的心，接受主耶稣我的救主，我生命的主宰，求你赦免我的罪和我的过犯，就赐我新的生命，让我成为新造的人，
成为上帝的儿女，保守我一生跟随你，敬畏你，爱你，遵行你的话。愿主看顾祝福，奉主的名祷告，阿们。好，感谢主，你已经成为我们这一基督耶稣的儿女了，成为我们这一家的一份子了，感谢主， Amen。